嗨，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月月。现在正是吃橘子的时候，我们这边10块钱5斤，价格还算可以。你们那里多少钱1斤呢？好多朋友在吃橘子的时候，经常会把这个橘子皮扔掉。其实橘子皮的营养价值也是非常高的，它可以理气化痰，促进睡眠，而且还可以去除异味。总之呢，好处多多。那么今天我就和大家分享一个橘子皮的做法，我们一起来看一看吧。首先，我们将橘子皮给它剥下来。果肉吃掉就可以了。也不知道是我橘子的原因，还是我手笨的原因，反正我就是把这个橘子剥不好。看这个皮总是剥的一半一半的了，大家来说说这是什么原因呢？现在这个剥好了，像这样都给它扒下来，再将剥好的橘子皮放到盆中，加一点清水。这里就要提醒大家，我们在买橘子的时候选择这种无辣的。洗干净后再浸泡10分钟，去一下苦涩味儿。下面准备半个白萝卜，把它的头给它去掉。这是已经去皮的萝卜了，将它切薄片。冬天吃白萝卜其实好处也是非常多的，这样营养价值会更高一些。这时候橘子皮已经浸泡好了，给它控水捞出，和萝卜放到一起。下边我们在锅中加入适量的清水，把橘子皮和萝卜片也加进来，再放进10克左右的红糖，大火煮开。打开锅盖就可以闻到满满的橘子皮香，像这样给它搅动几下，再放入1袋的枸杞，再给它煮上10分钟。时间到后，我们再给它搅动2下。打开盖子，再煮上1分钟就可以了。这样我们的橘子皮养生汤也就做好啦。有时间就给家人熬上这样一锅，全家人整个冬天都滋润。我是月月，喜欢的话记得分享给你的家人。感谢你的观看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慢点喝，慢点喝，慢点喝，好家伙，好家伙！真甜。奶奶也喝啊。好棒哇！慢点，慢点，慢点，慢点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